好，门没有锁。哦，出来了，看一下这个。X 碎片，这 X 碎片要做什么？而且它藏的那么仔细的话，会不会什么地方都有藏啊？有蚯蚓。对不起，抓住你的手了。对不起，没关系，被萝莉抓手什么的，没问题。哎呦，我们来到外面了，现在要做什么呢？话说。艾伦来之前，老师有来哦。他叫我别离开这里一步，但是我打破约定了。要找找看老师吗？那么我们去外婆家看看吧。等等，我可以稍微摘一点花吗？好啊，摘一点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要还俄罗斯方块吗？再一次，再一次。再一次，我还是不行。哎呦，好，这是故意输，对不对？应该是不能 game over 吧？我记得上次怎样才拿到东西的？这个可以卡进去吗？可以，哇，这做的很精良哎！因为这款游戏俄罗斯方块的按键非常诡异，所以我一直失误。不过现在应该已经熟悉了一点了。跟上次那么呛的结果比起来，已经好很多了。哦，天哪，我要放哪？完全没有想法，对不对？我进步了，对不对？来讲一讲，就有个大失误之类的。都给我这个就好啦。下面是不是叠起来了？我要玩到什么时候啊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在游戏里玩游戏，对，跟上次玩那个一样。到底要玩到什么程度啊？应该差不多了吧？应该可以自杀了啦，因为。我只要拿那个等级就可以了，这样等级应该是够了。Level 3没给我东西，好，我们来摘花，可他不让我摘，我怎么摘？哦，采摘花朵才对吧？也可以用摘采啦，获得花，谢谢你，我好喜欢这里的花。其实你被告知不能摘花，你现在一直违反禁忌是不是？我被告知不可以摘花，可是这是梦，应该没有关系吧？我们去外婆家吧。好，直接走就到了。点点点，没有桥，怎么办呢？这样就不能去外婆家了。我的头咕噜咕噜在转了。哎，卡关了？没有，我只刚开始。Hello， 爱丽丝。以及爱丽丝，别这样看我嘛，想死吗？开玩笑的，别板着脸嘛，想要渡河对吧？我带你们过去也是可以的，没有骗你啦，只不过不是免费的，稍微玩个游戏，很喜欢对吧？如你所见，现在这里有狼、羊跟高丽菜，这里有艘船。我要你们把这些家伙全部送到对岸，但是有几个条件哦。第一，坐船渡河时你只能带一个东西。第二，羊跟高丽菜一起留着的话，它会吃掉高丽菜。
狼跟羊一起留着的话，它会吃掉羊。在这个条件下，你说最少渡河的次数是多少呢？知道答案的话就告诉我吧。对了，答对就带你们到对岸哦。哦，对了，跟爱丽丝世界的规则一样，你就三次机会哦。好，两次吧，逻辑上就两次啊。Vivi 安安你好，小安安安好久不见。先带羊过去，回来一次算两次吗？两次，就是如果空船也算的话，应该就是七次。哎，可以了，答对了，我会好好的送你们过去的，因为约定好的嘛。眼睛闭起来吧。好像都对岸了，好冷静，好冷静。不知什么时候，手里拿了纸片，哦，有纸片。碎片，读一下吧。我警惕了自己，不可以在路上逗留。但是送花给外婆，她一定会很高兴的。那样想着，我摘了一朵又一朵的花。半途中，有个男人要拜访制药的地方，肯定是在说外婆家吧？因为我也会去，要不要一起去呢？我这么邀了他。男人笑了笑，然后帮我摘了花。之后。我们牵着手到外婆家去了，我跟爸爸也不怎么牵手，有一点点新奇的感觉。哎，你好像怪怪的哦，这个男人怪怪的。没有啦，放在现代超诡异的。你在发呆，怎么了？外婆的家就在前面哦，走吧。你想跟我们牵手是不是？妈妈她不要紧的吧？她一直在生病。不过外婆说妈妈会很快好起来的。要是有一天她没有醒来，我不能再跟她说话。那样想的话，我哭了。爸爸他红彤彤的，好可怕。酗酒。艾伦，你有想要守护的人吗？诶，这些选择会不会是支点啊？好恐怖哦。我不知道。对了，艾伦失去记忆了。我没有那种意思，对不起。我们走吧，稍微有点变冷了。这里总觉得很可怕，很可怕。嗯，对。哎，门锁住了，我好不容易过来这里的，怎么办呢，艾伦？没讲英文。嗯，找钥匙啊，怎么办？指点在路后面，支点哦，支点，哎，这边什么什么啦？嗯，门锁锁住了呢，那还真奇怪呢，因为那间房子从没锁过门啊。方法是有的啦，就是那样。嗯，我现在需要某朵花，好想要，好想要，想要的不得了，可以帮我拿来吗？好啊，给你花，我有。你的声音好小声哦，而且好奇怪哦，哈哈，好讨厌的兔子还是老鼠什么的。我只说一次哦，你给我好好听着。哦，没有你给我啦，我自己夹的。当它是红色时特别热情，当它是白色时会给我纯真无垢的差，当它是蓝色时对我许下永远的誓言，当它是黄色时嫉妒心非常重啊。不过最后要说的是，它很容易跟别的花搞错，但是它不会伤害人类，所以你不要弄错哦。那么交给你了，如果拿错花给我，我就会把你吃掉哦。哦，银摘的花了，有各式各样的花，我一想的就是给它百合吧，因为百合很容易跟那个什么什么锦搞错。纯洁的小鸟安安哦，欢迎加入 DC。好，你要哪一朵花呢？要给他郁金香。哎，一直说我不正经，很难猜耶。康乃馨。你真的拿来了呢，好高兴。那么我开动了啊，他把花吃掉了，非常美味呢，果然他是最棒的。嗯，我明白的，
有个能好好把门打开的东西哦，给你。还有个撬棍之类的，原不是撬棍，是斧头。好啦好啦，我拿不动太重的东西，虽然有点暴力，不过用这个就可以过去了。等一下，这个也给你。哦，给我什么？手杖，哇，又是手杖，4张了。我们到外婆家，外婆一边说欢迎欢迎，一边出来迎接我们。男人也对外婆微微敬礼了，药就放在老地方哦。我去里头的房间拿了妈妈的药，那个时候我听到了很剧烈的声响，哪里？在哪里？大野狼把外婆吃掉了，然后把大量的药塞进了布袋。接着，他注意到我，朝着我走过来了。哎，我被吃掉了！太惊讶了，真的太惊讶了。那我们现在是艾伦，你相当厉害呢。哎，大野狼，存档，先去拿药。X 碎片，我不知道 X 碎片要干嘛诶。空空的，很多笔记之类的东西。钥匙，拿到世界的钥匙，结果老师不在呢，而且有各种奇怪的感觉，还有难闻的味道。那我们会怎样才会从这场梦中醒来呢？拿到钥匙的时候啊，是吗？那边房间传来的。我不想要离开这里一步。好，那么不可以离开我哦，不要丢下我一个人，拜托了，不要丢下你一个人。这里是不是发生了一场战争？就像刚刚的故事里讲的啊，应该是大野狼来这里拿过东西了，然后躲在床底下的应该是大野狼。嗯。不对耶，那个是真的，那是 外婆没有反应，原来这真的是外婆，哎 我这样，好，原刚刚那个真的是外婆，我以为是大野狼哎，决斗，点点。不对，你不是外婆。要是这是梦的话，快让我醒来。对，这是梦。我已经不想见到，我想看见。我已经不想看见，我不想再看见第二次了。我再也不做第二次了。原谅我，应该是只把那个大野狼带过来的事情吧。用身体冲撞。哎，哎，为什么都不能用比较容易的方式呢？不是说不要伤害别人的方式，一定要用这种暴力的方式吗？像上次一样，我们也是用暴力的方式才打赢对方的，就把对方推到火坑里面。啊，给你吧，拿斧头砍他。哦，爸爸，啊，讨厌，我讨厌红色，不要，我闭上眼睛了，这样就什么都看不到了。请握住我的手。可是为什么萝莉也受伤了？我不敢看着别人的眼睛，我害怕握住别人的手，那会让我想起那个时候。如果那个时候我没有去采花，如果我没有在那个时候遇见他，没有握住他的手的话，血，好多好多，味道非常难闻。老师，
我还是有点害怕，不过应该不要紧了。老师，我不，爸，那双眼睛，那个颜色，救救我！最后的文字模糊不清，读不了了。哦，所以他这个时候是在说，是指那个男人是爸爸吗？大野狼是爸爸吗？外婆死掉了，爸爸也死。嗯，可是妈妈还活着，她为什么被送在这里呢？爸爸是杀了大野狼的人，可刚刚的表现有显示出爸爸是杀了大野狼的人吗？好，给你钥匙。我以笑容跟你说话，但你却显摆那种表情，让人不快。算了，因为你好像安全的回收钥匙了，辛苦你了。那么我就来回收世界的东西。好，朱色的手杖。那么我来打开下一个世界的门吧。嘿咻，好，开门。我不知道哎，可是刚刚听到有在搜刮那些药，是不是？我在想，如果是爸爸来搜刮药的话，哦，这我就不知道，没关系。这个故事我就，这故事我不知道哎，看不懂。如果照小红帽的故事，我比较在意的是为什么我们的雀儿喜会被送到这里？他妈妈应该还活着啊，他妈妈只是生病而已，不是吗？他为什么被送到这个孤儿院？大野狼是抢药的。我知道大野狼是抢药的，但是，看到结局就知道是吗？日结局会知道吗？好啊，那我们之后再看结局。怎样？你是不是要叫我开衣柜？哟，爱丽丝，你好吗？这种时候要说啦。对对对，好了好了，点头点头，来玩吧。很有精神呢。那么去打开衣橱吧。好吧，是正太的话，打开衣橱应该就不会有问题了。下面画什么？像狮子一样的东西。有解释，好的，太棒了。为什么手会震动？打开。哇塞，太高级了吧！应该是有钱人少爷，八成是父母不太管他，然后发生什么事情吧？双六纸牌游戏没有玩过。这书都一样的，每一间的书都一样。一个是一是红色的，其他是黑色的，只有一是红色的。一的背面是六，三的背面是四，二的背面是五。五啦，骰子对不对？羽毛笔。被他看到影像，所以有可能这些小孩都是他的人格，会那么特别的表现手法吗？这个 X 碎片看起来很强，有点中二中二的。你好像看起来很强哦，帅呆了，怎么有点中二中二的？背面，我知道啊，是五啊，1462的背面哦。我想想看哦，一的背面是六嘛？一，六，四的背面是三，六三。一五，我复制的六三一五，背面六三一五，给你手上碎片，好怪哦！这次月亮又掉下来了，又圆又大的月亮。当我那样告诉妈妈时，她看起来很惊讶。接着稍微呵呵的笑了。其实月亮并没有掉下来，
他仍高挂在天空俯视着我们。不过，我很喜欢看着妈妈那样的表情，所以告诉他很多很多类似的事情。我看到大蜥蜴在说话，我看到隔壁家的伯伯在天上飞，我看到猫咪在池子里游泳。每次这样跟妈妈说时，她总是感到很惊讶，接着笑得很开心。但是她渐渐不笑了。从那天之后开始，妈妈就不再看向我了。什么意思？为什么妈妈不看你了？刚听到门开的声音是这里吗？好可怜哦，妈妈不看你了。怎么感觉这个部的父母都有点问题啊？是艾伦吗？吓我一跳。门没有锁，全部房间都开着。老师，不，我不晓得。我本来是想说这也是梦吗？但是，这不就是梦吗？虽然跟我家很像，不过没有那么宅。是啊，我最近常做这种梦呢。梦到这里谁也不在，只有我一个人玩着双六。在这里看到你真好，我们去到处逛逛吧。说不定有其他人在呢。好啊，为什么露出那种表情呢？抱歉，我会跟着艾伦的，去哪里都可以，请多指教了。可能他妈死了，他不知道。可是他说渐渐不看欸，渐渐不看应该不是死掉了。妈妈已经过了做白日梦年纪咯，不要再做这种蠢事咯。